我是用养乐多做，但是我把养乐多跟酱油拌在一起去拌。科学原理的，因为养乐多是发酵的，酱油是发酵，我觉得这两个加在一起应该是会很match。大笑，两个就发酵过度，吃完了之后真的会啼笑，所以是不好吃的。太烂了，不过我不想尝试。